姐妹们，冰箱里面要放什么样的奶味小零食才过瘾？就这个啊，妙可蓝多的花酪棒、奶酪棒啊，现在已经不是小孩子的专属了。平时的下午茶是怎么弄？就是一杯冰美式加上2根花酪棒，口口香浓，奶香四溢。这种奶乎乎的东西能让人快乐，你们懂吗？打开就是这种软糯 Q 弹，叫人吃它的样子。不咋需要嚼，抿就化了。干酪的香甜啊，就一直在我的嘴巴里面绕来绕去，然后有那种淡淡的花香，虽然奶酪味浓，但是这么一搭特别的清爽，没有蔗糖，低 GI，对控糖的姐妹就特别的友好。甜度非常低，就是我理想中甜点的样子。冷糖过后吃着贼舒服，像冰淇淋，但是又没有那么冰，口感层次又丰富。这次的新品有3个口味：桂花乌龙、樱花洛神、茉莉青梅。茉莉青梅这个味儿啊，非常的清爽。然后樱花洛神呢，它又有一点酸酸甜甜的。桂花乌龙除了有浓郁的桂花味以外，还有乌龙茶的茶香。这个味道配咖啡真的太绝了，就是咖啡香、茶香，还有干酪的奶香之间反复横跳。反正就是这3个味道都很好吃，全家都爱吃，都能吃的小零食。钙含量还高啊，1根就约等于1杯牛奶。冷藏放几包，几天就没了，时不时的还得补货。